刚我呢，把这打开了，打开了，那下头就要把它卸上，卸上之后呢，这个呢打开啊，这压条这块缺个眼儿，我把这眼儿打出来，再一下胶把它粘上去了。这种东西，尽量别老打开。你要是打开装上，你就是火柴的东西，老打开也成冲不当了。所以说这些东西，我把这眼儿找出来，我刚才想找，知道吗？对，这个眼儿啊，也就是一公分多点儿，1公分多点儿的眼儿就几下就完了。反正这个东西，老榆木这玩意儿啊，它就是粘，正统的。这就够深了。这是一个眼儿，这个眼儿呢是压条用的。这个呢，是这样的，这样的呢，再抹点胶，呢，再把它，再把它嘛玩意儿，这香蕉啊。这个东西这个东西你只要做好了，下胶真的是太容易的事儿了。原来的话呢，你抹上胶，原先的那么做的把它卸了，它就 OK 了，就这么个东西。做这个活啊，穿戴里头，这个里头是不能下胶的。原来他妈的这里要下胶啊，等板儿一伸缩呀，就要出毛病了。这个都是嘛呢？两头可以下胶。这种不算说，扎水的时候，别把水扎纯了。你把水这面扎的它都瘪了，完了之后呢，那面它到时候就不好下了。这个东西啊，其实这个胶有点就够了。那么长的绳子，这一个绳子都多长啊？所以说。尽量啊，扎严了之后，就别死白咧的敲着它。原来什么呢？你要死白咧的敲着它，它有时候它就回来了。所以说，这闷水这行子哈是必须的，劲儿到那就正好。胶必须得擦擦，不擦擦脏乎乎的，到时候活出来啊。一脏它都显得不干净。这个活儿啊都是这样。你看了，这个干干净净的，胶都在里头了。应该你把摄像机放大了。放大了，看看这个这口。
这个活啊，要按正理说，现在都根本就不用方。怎么不用方呢？你要是拿方式方，看它方不方，它不存在不方的情况。你看这个板儿正，你看了？你这样我也不看那么这么贴齐了，那么板儿正。原来什么呢？它本身呐，它这个蛤蟆尖，它这个蛤蟆尖再加的八字，它严实了。如果它不严实，你这个东西是不正的。它严实肯定是正的。这个呢，什么掐不掐的，跟那都没有关系。这嘛也不用动。这个呢还有一个眼儿，我把这个眼儿呢，再给打出来。原来什么呢？你等回去装上之后，再打这眼儿啊，它就费劲。这个呢，你坐这个木上几下呢，把眼儿打出来了。看这眼儿吗？一点问题都没有，这是个很压条的。把这个呢，也把它歇住，对吧？这个呢，入身之前呢，得把这个推出来。看看这大我天，我能写这样。这穿的太紧了，我吓着。把它扎成这样，这样来下。我看看这是，哪门对哪门的？不是你要看出哪门对哪门的，那一下就这家伙放到头了。它这个东西啊，是错了，它是下不去的。错了，你看这是这掉头，你错了肯定下不去这个东西。你说你错着眼儿，这样，对，这样。所以说，你有时候啊，这个东西，你看这穿戴下去，慢点啊。说穿戴这个东西啊，那里头是没有胶的。你看我刚才敲嘛，你就看出来了，它不存在有胶的这事儿。你要一有胶，它就麻烦了。就行了，能改这都是板板的没问题的。因为嘛都给它转开的搁着呢？因为这个咱手工做这个东西和机器是不一样的。你机器呀，你拿出来一块，它就上来歇，它是一个正好，永远正好的。这个东西不行，这个东西是，你要说都那么一点都不差。手工做到的太难了，咱说实话。你说，你比如说，要是你做罗汉床的围子，就是我原来做的罗汉床的围子，那是多少？那家伙，你说这一圈围子是光水是多少？对吧？光水是眼儿啊，就老多。所以说，你说你那个嘛法儿？你准保证说这些水一个不出毛病，不是说出毛病，一个不肥，一个不瘦，真的不可能。
对不对？人家机器那个跟这就没法比，人家那是什么无片锯啊这些东西，人家那个东西人出来啊，一个正好，那肯定基本都正好，那不会有毛病。那个东西它机器不动啊，你这个是手工的问题，所以说手工这东西，它也是这样的意思。看这个。这活应该不会出任何毛病，就说劈楞啊、偏根本就不会。有啊，这个东西做这个活啊，行，你再低着照照，看看这地界，要不再放一下，甭放也不会有问题。你看了吗？绝对倍儿正。咱不说这个东西，你说归在哪儿呢？肯定没问题。行，这你根本就不爱工下。一会儿呢，咱做别的。好，你要乐意转一圈就转一圈，不乐意转你就停就完了。行。